你这娃子真好骗！我可算是弄到这宝贝了。你咋还没走？你不会是想要回这宝贝吧？不害臊？你快快快走！本事不大，伸手去看。滚开！不害臊。 Thank you.
鼠爷爷们，我真是来见你们家大王的。嗯，阁下怎会在此？阁下与我十分有缘，黑风山一别，竟还能在黄风岭相见。这帮鼠辈不分好歹，竟直接将我绑了。大婚说送去什么卧虎寺，腌好了送与太王。 之计，容不得猖狂。
杀子之仇，不共戴天。儿啊，你弟没了，到你立功赎罪的时候了。孽畜，是那猴子，我是你。
世人都晓神仙好，唯有功名忘不了。古今将相在何方？荒冢一堆草没了。
妈了个巴子，咋又这么迟啊？东西放下，赶紧回去下崽儿。下回再所迟了，耽搁了大王练功的进度了。老子亲自把你的傻儿子洗干净送进去。你老瓜怂没来，你这拐子脸的小和尚哪儿冒出来的？管他娘的，老子先尝两口。小施主筋骨清奇，正响应着铜头铁臂。